好，这边是我们的玄米301，这边是我们的荔枝标准机，然后现在我们来分五段，一段的传感器我们分五段来给它做一下测试。这边是我们的这个灵敏度测试仪表，高精度测试仪显示我们的灵敏度的。好，现在我们的荔枝稳定在大概0.2吨，就是大概200公斤嘛。然后我们这边仪表显示是我们这上面都有数据，这是我们总共分五段，五段的每一段的数据。这边是我们传感器，这边上面的这边是力值，这边是我们的灵敏度输出。对，这边现在就是开始跑我们的回程了，我们跑一个进程，跑一个回程，然后测试出来我们传感器的精度跟综合精度，还有滞后。这边我们的这个数据就做完了。对，我们跑五段，看我们下面自动是识别出来我们的灵敏度，还有我们的滞后，我们的线性，我们这边线性基本上都在1/1000以内，滞后大概都在1/1000。这样这是我们一个标定的一个全过程。我们的传感器回灵也是没有问题的，回到小数点后四位。